静态的法令纹，它是一个三面环绕的结构，内侧是由鼻翼所围绕，外侧是由中面部的软组织，下侧是上唇，所以它偏向是一种相对关系。有时候你要改善的不见得是看起来的凹陷感，一心一意造就你的美丽。大家好，我是李金轩医师。之前东东院长跟子宇医师有帮大家分别介绍过隆鼻手术搭配鼻基底手术以及法令纹相关的成因及治疗。今天我们就在更进阶的为大家分析一下法令纹跟鼻基底凹陷的相对关系，如何居家检测自己是不是有法令纹甚至鼻基底凹陷的问题，还有3个最常见的成因。说到法令纹，其实每个人都有，就算是幼儿、孩童，他们脸上或多或少都会有一点点法令纹。就算是大家公认的美女周子瑜啊、Angelababy， 甚至杨幂，他们的脸上也不可能在这个地方是完全平坦的。他们笑起来的法令纹，让人家觉得是自然、好看、和谐，甚至带有一点可爱的感觉。所以，我们其实最在意的是静态的法令纹，也就是当你不做表情，看起来整体过深的凹陷，甚至伴随着过长的结构，从我们的鼻翼边缘到嘴唇边缘的这个地方，那在医学上这个的名词叫做鼻唇沟 （nasolabial fold）。所以静态的法令纹跟凹陷感会让人家觉得看起来比较严肃，跟显得比较苍老，所以这个才是大家比较不喜欢它在我们脸上的原因。其实认真来分析这个地方，它是一个三面环绕的结构，内侧是由鼻翼所围绕，外侧是由中面部的软组织，下侧是上唇，所以它是一个三面环绕的结构，所以它偏向是一种相对关系。有时候你要改善的不见得是看起来的凹陷感，而是应该要去分析说是实质的凹陷，还是因为旁边的围墙堆得太高。所以通常外观有什么样子的问题，可能会有鼻基底凹陷的状况存在呢？当我们从正面看，第一点，觉得法令纹较深较长；第二点，注意到脸颊肉在法令纹外上方这个地方有轻微的堆积厚重感；第三个，觉得鼻翼这个地方的阴影感比较重，稍微有一点点内卷陷进去的感觉；第四个，觉得好像轻微有一点点嘴凸的感觉。这个大概都是会提示我们会有法令纹或鼻基底凹陷的问题。那脸颊较垂及鼻翼较卷的问题，就有点像是围墙里面还有一个护城河，然后鼻子在里面就是主层，这样子一层一层，中间护城河的凹陷，不见得是它真的很凹，有时候可能是外面围墙的地方太高，就脸颊肉的地方，或是实际上主层的墙角是非常深的这种落差感。而当我们侧面看的时候，会觉得脸颊肉把鼻翼挡住了，整个鼻子像是陷在脸部里面的感觉，然后鼻子在脸部上的形态也不会那么美观。大家对于刚刚讲的面颊肉下垂松弛，或是鼻翼较卷所造成的凹陷感、阴影感都比较好了解。可是到底是什么原因让你造成嘴凸的感觉呢？其实要从不同的结构去考虑，比如说它是齿槽骨这个地方真的比较凸，有合并一些骨性龅牙的问题，或是它是上颌骨这个地方确实比较凹陷，真的是有鼻基底凹陷的问题需要改善。所以由以上分析可以知道，法令纹或鼻基底凹陷它不是只有单一一个成因，我们必须要综合不同的面向去考量，才可以得到比较适当的治疗。经过上面跟大家的分享，相信大家对于不同形态的法令纹都有一些初步的概念。接下来跟大家分享如何在家自我检测你是属于哪一种形态的法令纹或是鼻基底凹陷的问题。第一项，如果自己觉得是稍微有一点点因为中面部松弛老化所造成的，我们可以面对镜子轻轻做一点点拉提的动作。如果觉得看起来有比较喜欢这种感觉，或许我们就会需要往这个方向去做治疗。有时候你也可以躺下来，因为重力的关系会往后，所以往后的时候，这些面颊肉跟松弛的状况是适当的往后。如果上述这样子自我检测的方法让你感觉到这都是比较喜欢的变化，或许外侧面颊肉下垂才是你主要造成法令纹或鼻基底凹陷的问题。那我们侧面是要测45度角还是测90度角会比较好观察？那我就直接示范给你看好了。从45度角这样子提上去之后，这边的相对关系改善程度，跟当你转90度角的时候，这个相对关系的改善程度，其实是90度的观察会比较准确的。当然，我们自己在家自我检测的时候，不可能有人可以看到90度的这个方向，但是我们或多或少能够从45度去看看说，当你这样拉提起来之后的效果，是不是面颊肉跟这个凹陷感的相对关系改善了？这个是我觉得在家能够做得到的。但是在来面诊
评估的时候，其实我们是会从你的90度、45度去帮你多方面的观察，甚至会帮你拍照做记录，一起在整间的电脑前去看看说是不是有这方面的问题。如果平时对于自己的鼻型或是鼻翼本来就不太满意，本来就有在考虑做结构式隆鼻或是缩鼻翼的手术，那我们当然就可以在自己去想象啊，当鼻头整体变铁，或是有搭配缩鼻翼的手术的时候，这个内侧的凹陷感跟阴影感淡化了，对于整体法令纹的凹陷感也会比较弱化。那检测的部分，当然我们也是一样，拿着镜子想象，当我如果今天拉得比较立体出来的时候，你会不会喜欢自己鼻头跟鼻翼的这样子的变化？但是缩鼻翼是很难模拟的，因为缩鼻翼它还牵涉到会把一部分过卷或是过长的鼻翼裁修掉，特别是外缩鼻翼的部分所以我觉得在做鼻整形的这个部分，其实更需要在面诊的时候由专业的医师帮你评估。或许评估过后，我们透过结构式隆鼻及缩鼻翼能够弱化法令纹的感觉，可是实际的鼻基底凹陷它是没有办法单纯透过这个手术去完全改善的，因为这个三角区，当你做结构式隆鼻或缩鼻翼，只改善了内侧这一面，外侧面颊肉的松弛下垂，或是下方嘴凸所造成的高低落差，还是需要让整体一起往前，不然就会觉得一个好看又精致的鼻子，却是整个深陷在面部里面，还是不够漂亮。所以综合分析起来的话，这样还是会需要考虑搭配鼻基底手术。至于你是不是适合鼻基底手术呢？其实我们也有一些可以自我检测的小方式。通常我们会拿一个干净的小棉棒，它的头不需要太大，那自己从上唇这个地方垫进去，那也可以稍微看着镜子去知道说，我实际上法令纹跟鼻基底凹陷的位置在这边。如果看着镜子，觉得这个地方撑起来，凹陷感改善，整体的感觉也有比较喜欢，或许代表你是适合做贵族手术。有那我垫这边有改善吗？没有啊，哪一边感觉改善比较多？感觉都有差。真的有差OK， 所以我要做吗？你要问我吗？当然，大家听了以上的分析以及自我检测的方式，可能对于这个概念还是会有些模糊。那也没关系，我们都很欢迎你来到门诊，让我们不管是从正面、侧面或是三面包夹的结构去帮你评估，还会再从专业医师的角度去帮你看看是不是对应的手术跟治疗是适合你的。因为我们知道它不是只有单一面向的问题，可能要去考虑周边的相对关系，才能让你做出自然、和谐又好看的结果。可能大家过去对于法令纹或鼻基底凹陷的感觉，就是觉得它很凹，所以我们要一直填、一直加东西，不管是玻尿酸或是任何东西，忽略了周边组织的相对关系。所以透过今天的说明跟介绍，不知道大家是不是对于这样子的概念有更加了解了呢？透过刚刚自我检测方式，你觉得自己是哪一种状况呢 ？A. 中面部松弛、脸颊肉堆积、下压式的这种凹陷感 ；B. 属于鼻翼比较卷所造成的阴影感、凹陷感 ；C. 觉得自己鼻基底这边真的是有一些骨性凹陷，还是 D 可能伴随轻微有一点点齿槽骨比较凸的状况。欢迎在下方留言告诉我们你自己检测的结果哦。如果喜欢我们的影片，欢迎按赞、订阅、开启小铃铛。我们下次见，拜拜。你觉得我今天有什么不一样？戴眼镜吗？没错，有没有比较专业？好。而当我们侧面看的时候，会觉得